们应该要练敬拜的时间，但是我不知道我们现在做什么，因为他们的人在里面敬拜，所以我们就很放松的不知道在干嘛。大家短宣很一个重要的就是，我们常常会，我们可以做很多计划，但是我们没有办法跟上这个变化，所以我们就要很弹性的接受所有可能会发生的事情。Pray to God, and I believe that God will help you too. 我们刚刚分享了见证，然后还有神的话，然后鼓励了当地的教会，也可以感觉到他们很愿意敞开他们的心，然后真的是也很鼓励我们自己。那刚刚是听说，就是他们儿童事工原本要在那个小教室，然后做一些劳作，但是现在看来那个小教室可能太小了，结果他们现在跑来外面这边，一堆人在这边，现在不知道是什么情况。今天是我们服侍的第三天，我们今天要去，我们要去 Takdasada 一个小镇村庄来服侍，然后是一整天的服侍，从早上家庭探访，还有儿童事工，然后下午还有跟他们一起聚会敬拜，然后晚上会跟他们一起吃 barbecue 晚餐，所以今天大家都很期待今天的服侍。然后虽然已经过了三天了，但是我们已经觉得我们好像在这里待一个礼拜，因为每天都很多事情。耶稣爱你。啊？耶稣爱你。哦，耶稣爱你。耶稣爱你。所以我们要搭渡轮，过了这个河之后，才可以继续往前走，然后车子什么就会跟着一起上去。这个是一个很特别的体验。要到哪那边？这个就是提萨河，然后车子在这边，然后我们就搭这个小小的渡轮搭过去。晚餐，我们终于可以吃美丽的午餐。I'm so glad that I could come here this time. I thought that deciding to come here need a lot of courage to me. He will provide me all of I need because he is faithful God.He never forgive up his child. 所以当你们需要的时候，我会帮你们祷告，然后会帮需要的人祷告，因为我很爱每个人，就像上帝爱他一切所造的，然后他也借着你身边的人来爱你。